听众朋友们，观众朋友们，你们都吃了吗？有没有把素子吃歪的？大家说说，刚才的唢呐吹的呀，究竟好不好？妙不妙？让他再来一个，要不要？到了猴年，得说说猴，比如说呀，我把媳妇卖了，买个猴，这说明什么？媳妇卖了，买个猴，我贪玩儿。哎，俺老孙来也！这是什么情况？说猴子孙悟空就到，要是说曹操，那孟德就到。好了，不谈了，让我们倒茶。八百个数开始今年的春晚。让我们掌声有请四大天王。嫁一个好男孩，两小狗永远在一块。我祝满天下的小孩聪明胜过秀才，智商充满你脑袋。我祝纯情的姑奶奶三十六转的比赛，气不喘面容不改。我祝三叔公的奶奶生意扬名四海，财运亨通中好在。大摇